有很多人喜欢我家这个抽纸盒，我用了有一段时间了，又买了两个回来。这是个电视机造型的纸巾盒，非常好看，容量很大，里面可以放各种大小的纸巾，前面的挡板还可以当手机支架，各种尺寸的手机都可以放进去，放在茶几和餐桌上都很好看，彻底解放双手。